轩与 Junior 低调交往两年后，今年终于宣布结婚喜讯，也渐渐开始公开放闪。日前林轩与透露，夫妻俩一早出门吃饭时， Junior 坦言自己有个想法，让他感到既兴奋又害怕。随后老公提议走路去餐厅，两人就步行了6公里。吃饱饭后，天气也变凉了，因此夫妻俩决定到大道城逛一逛。于是骑了1.5小时的自行车，最后再骑回家。林轩与在现实动态透露，当天两人靠着双腿和自行车移动了28公里，笑称屁股痛痛的。虽然在上坡路段会骑到怀疑人生，但是第一次在台北市这样骑车，他还是觉得河堤旁的景色既浪漫又疗愈。网友纷纷大赞夫妻俩的相处好可爱，这样的日常太浪漫了，真的好羡慕啊。